一颗火星完成了工人们未完成的工作，究竟是什么原因让俄罗斯状况百出？接连不断的问题将短板完全暴露，俄罗斯人面对此情此景又在做什么呢？中国对于俄罗斯一直抱有好感，也许大部分原因是出自俄罗斯是苏联的继承者，而苏联曾在中国刚建国的时候给予了极大的帮助，而最近发生的一些事情却似乎在告诉我们，俄罗斯并没有继承曾经的光辉。而实际上，俄罗斯虽说是苏联的继承者，但是其复苏的过程却并没有想象中顺利，不论是欧洲还是美国都抱有极大的敌意，其制造业甚至仍旧在走下坡路，而如今这一现象也逐渐蔓延到了俄罗斯海军的身上。据俄媒最新消息显示，退役的现代级驱逐舰在拆解过程中发生了事故，当时浓烟四起，当地人称在几公里外都能看到烟雾，而目前有消息指向是当地拆船厂发生了火灾，这不禁让人有种厄运连连的感觉。毕竟从去年开始，俄罗斯海军就开始频繁地出现事故，纵使是在海上阅兵式的当天，在众目睽睽之下，一艘塞尔纳级快速登陆艇在通过圣彼得堡军港时与桥体相撞，普京看得脸都绿了。而后，唯一的一艘航空母舰还被砸了个大洞，而唯一能够修理的浮船坞也沉入海底。可以说，一段时间内更是让俄海军陷入绝境。随之而来的各类乘筛论此起彼伏，甚至有了向中国求援的消息。现如今，甚至连拆个船都出现了事故。俄罗斯也许真的该好好审视一下自己的海军和造船业了。有消息指出，此次失火的主要原因是当时被拆解的驱逐舰内存有未能排尽的燃油，然后切割机的一颗火星用另一种方式完成了工作人员未完成的工作。不过很显然，它也带来了其他工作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俄罗斯媒体普遍用第二起大事故来形容这一次的问题，上一次类似的形容还是唯一一艘航母被砸的时候。当然，这也将俄罗斯造船业的现状暴露在了人们的视野中，也因此在此次事件后，不少俄罗斯网友都在呼吁，要求高层能够正视国家目前的短板。俄罗斯已经不是当年的苏联，不论在国际上显得强硬，都掩盖不了国内虚弱的事实，在某些地方找盟友中国来帮忙也不是个坏主意。